位新北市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北市气象。我们赶快来关心一下巴威台风的最新动态。气象署呢已经陆续发布了这个巴威台风的海上以及陆上台风警报了，所以从今天开始呢，越晚风势跟雨势会越明显，所以提醒大家从今天晚上开始就要避免外出。明天礼拜六风势跟雨势最大，提醒大家呢务必要尽量待在室内哦，做好相关的防台工作，容易掉落的物品跟招牌要赶快的把它固定好。礼拜天呢，台风就会逐渐的远离了，但是天气状况还是不太稳定，提醒大家如果礼拜天需要外出的话，要记得携带雨具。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卫星云图哦，可以看到巴威台风呢，它在过去这段时间已经开始慢慢的往西北的方向移动了，逐渐往台湾近海的方向前进。那么在今天呢，就会受到它的外围环流影响，我们新北市全区都会开始出现间歇性的雨势，越晚风雨越明显。那么明天礼拜六一整天会是它最接近我们台湾、最接近我们新北市的时间。礼拜天它逐渐的北上远离之后呢，我们新北市风雨才可望逐渐的缓和下来。所以可以看到，在今天我们新北市全区都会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出现风势跟雨势，越晚风雨越明显。那么到了明天呢，更是新北市全区都会出现剧烈的风雨。所以我们再次提醒大家哦，在礼拜六会是这个台风影响我们新北市最明显的时间点，风强雨也大，提醒大家要待在室内会比较安全。到了礼拜天呢，台风逐渐远离之后，风雨就可望逐渐的趋缓下来。所以可以看到未来这两天礼拜五礼拜六呢，各地呢都是有明显降雨的情形，大家呢一定要记得携带雨具，礼拜六更是要记得待在室内会比较好了。礼拜天呢，这个雨势逐渐的趋缓下来，到了下个星期会转成晴朗，中午过后局部午后阵雨为主的天气形态。气温的部分呢，除了在礼拜六稍微的降温到30度以下，稍微的凉一点点之外，其他时间点呢都还是相当的潮湿又闷热。好，那么你喜欢做甜点烤饼干吗？那在这边呢，就推荐大家可以来到我们的13行博物馆，一同来参加文物造型饼干 DIY 考古主题素甜点的活动哦，有很多款的文物造型饼干等着大家来创作。那么呢，这个是13咖啡跟甜素 Sweet Vegan 创办人一同呢来合作推出的考古主题素甜点哦，在7月12号呢，欢迎大家台风过了之后呢，有兴趣的大朋友跟小朋友都可以一起来报名来创作呢有手感温度的质感体验了。好，那么呢另外啊，这个新北市周末呢有个艺术秀，在接下来几个礼拜的周末呢会陆续的登场，像是在7月18号板桥府中昌轩，还有7月25号双溪火车站，8月1号三峡老街，以及呢这个8月15号莺歌老街，都会邀请了我们全市哦优秀的音乐舞蹈还有技艺团队与观光景点一同做结合，让我们的小朋友孩子们都可以潜能发光发热，让我们的这个全市呢都成为我们新北学生的舞台哦，欢迎大家可以一同来参与了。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我们下次见。